话题人物，对号入座，坐哪里？球场第一排。球季快开打了，热身赛也马上箭在弦上。那我们今天呢，邀请 Plusly 两位主管赛程赛务的好朋友李冠伟快，还有陈瑞恩 Ryan。嗨，谢谢大家。先前呢，很多的听众啊、观众敲碗说，哇 ，Plusly 的这个英文主播声音非常具有磁性。突然压力好大哦。那大家看一下我们 Ryan 好庐山真面目。那另外矿呢，本身也有经营一个 podcast 的频道，对，篮球乌托邦。篮球乌托邦是我们国内讲篮球的常青节目，也是学长节目。学长好，学长没有没有没有，学长友好节目。对对 对，友好节目，友好节目，友好节目。好，我们今天其实呢，请到两位朋友啊，来跟大家聊一下，是因为新赛季马上开打了。那今年赛季其实最大不一样的地方是，赛程从30场变成40场。其实我觉得第一次真的有在做这样子的构思的时候，是去年领航员第一次打周二的比赛，因为那等于是我们第一次去尝试纯平日的赛事。那那时候其实表现 Ryan 可能可以提供数据，但那时候表现其实比我们想中好。那季后赛打下来，其实我觉得各队在这个营运上面的表现都不错，所以相对的也比较愿意可能在第三季就可以去尝试说我们增加 33% 的比赛。其实在第二季的时候，我们也稍微做了一个简单的数据统计啦，就是发现其实平日跟假日没有太大的差别，特别是梦想家，因为他 always 都是满场，对，所以对他来讲，对他来讲，他多打他收入确实会增加。可是其他球队还有联盟在平日跟假日的那个人数统计 ，Ryan 是不是可以跟我们分享一下？因为我没有算，可是你们还是要以你们就是官方的数据为基准。对对对，我从第一季来，我们其实都有记进场人数，是其他数据都是比较模糊一点。最第二季开始有球队在新闻稿里面分享他们进场人门票跟周边的商品卖的情况是什么？但如果纯粹以进场人数的话，其实第二年来讲，平日的比赛就是非礼拜六、礼拜天的比赛，大概只有比周末少大概7%的进场人次，所以只有是一的确有降，但是还是算维持在一个 OK 的情况。毕竟如果这个是要跟观众去养起这个习惯，六日这两天平均下来，进场人数是4166人，只六队，就是不管是哪一支球队，就是六队加起来，平均起来有73场比赛。平日的话呢，有15场比赛，3901，大概差了265人左右，因为4166减3901，非常精准。对对对对对对，马上精算。好，重头戏来了，今年赛程总共120场，谁排的？哪位排的？算是我跟我们的同事和平老师合力安排、okay. 合力做出来的。那 Ryan 其实也有帮到很大的忙，在于是我们有一个自己的公司，这个等一下可能会讲到，但是他做的这样子。对，但是主要是我们赛务部这边排。好，我现在要来这个来帮网友跟我们的球迷提问了。大家都说6月底比赛就打完了，为什么到9月多才赛程才出来呢？为什么没有提早公布？来，请 Ryan 回答，请邝回答。其实我们赛程在5月底就开始排了。我出的第一版赛程，我印象很深刻，是在梦想家跟勇士的第4站，我在当场就是在勇士主场就排出来。那时候的构思还是90场在想，那时候也没有跟各队去询问说场地的这个使用状况等等的，所以它其实就是个草稿。那中间其实经历了很多不同的变化，包括像刚刚都有提到的，变成120场，所以这个要改版。那另外一个状况是，因为台湾我们联盟里面所有球队，他们的主场的状况都是他们不拥有他们，所以他们都要去租借。那今年有个比较特殊的状况是，今年租借的这个情况都比较困难一点，就是球队有的时间都比较少。比方说像新竹，我看很多工程师球迷说，为什么3、4月都没有比赛，没有主场比赛，因为有全中运。然后2个月就不能有比赛，全国中等学校运动会，对，中运，对，所以中间就有很多来来回回。然后我那时候回去算了一下，我们从六月到9月中这段时间，一共做了大概35版到40版的赛程，35个版本的赛程，对。对，那平均你每2天就要出一个版本、欸、差不多这样子、欸、是有一阵子真的是每天出，像那时候我跟 Ryan 我们去美国出差的时候，其实也是每天半夜，就是早上4点的时候就在那边赶赛程啊，干嘛的？因为我们每次出完一版，我们就会给球队去讨论，那球队可能有意见的时候，我们就会马上去做修改这样子。所以有时候其实版本跟版本中间不会差很多，但
就是 一直不断的在修改。那其实场馆这个，你记不记得在上一届就第二季的那个冠军赛的时候，工程师晋级冠军赛，就其实很有些球迷不太了解，那个时候呢，新竹的那个体育馆其实是要办家具展的，对，它其实跟工程师的冠军赛主场完全就是没有，就是同一天冲突。然后呢，结果他们就还是去协调家具展去延期，因为毕竟这是新竹的大事件。那这种事情就是你很难在排赛程的时候就预测进去。这个状况其实说明一下，那是因为在上个赛季就第二季的时候，中间碰到疫情，所以他有些赛程是往后延的，对，往延了一两个礼拜，本来是抓的刚刚好，然后又没想到说工程师打进冠军战，你知道，就是这些事情加在一起，所以就发生了我刚才 Henry 提到的状况。所以在这一季排赛程的时候，有没有什么原则，或者是你们的构想，就是你们设计赛程的构想？因为有一些平日的赛程，其实我觉得大原则就是一是要确保各队休息时间都够。我们原则上一个礼拜不会给他排，一队不会打超过两场比赛，对不对？然后第二个原则就是平日跟假日的每一队的分布要尽量的平均。因为像我们刚刚讲的，周末的比赛比较好去做经营，比较好去做行销，那赞助商也比较好谈。所以我们会各队当然都希望可以有比较多的这个主场赛事，但球队也会担心说，如果像我记得我之前有一版牌是忘记是哪一队连续排了两周的主场的比赛，然后他们就回复说这样子吃不消，这样真的没办法，人力啊，就他们在对，所以你还是要去每一队的状况不太一样，每一队人力支出也不太一样，所以你还是要去跟各队去做一个就是拉扯，对，一个 balance 这样子。在 NBA 的排赛程，因为其实 NBA。目前还是一个很主流的篮球联盟嘛 ，NBA 在排赛程，他们有一个算是规则，叫做 FTE 的一个规则。然后 F 就是 fresh， 就是你要保持赛程的新鲜，还有球队体能的新鲜。对。然后 T 是 tired， 就是他们会不会很疲累？就像矿讲的，他们是不是打 back to back， 或者是连续打了三天比赛？然后还有 even， E 就是公平性，就是比如说是假设一个球队已经打back to back， 他是一打背靠背的比赛，所以他们在标记上这个球队就是一个 T， 就是 tired。但是如果对到另外一队，他的赛程可能是已经休息了三天了，这不公平。所以他就是 fresh， 就是这是一场 T 对 F 的比赛，所以他们就会觉得哦，这是有违公平性，所以他们就会在这场比赛再去做调整。所以其实他们也是在这样子的规则底下，刚矿讲说他出了二三四十版嘛 ，NBA 的比赛，他们六月也是六月打完，但是他们从二月就开始在排比赛，从前一个球季开始在排。对，然后他们大概要排到，大概要过完暑假那种，就是他们整个大半年都要在排赛程，而且他们通常都是二月开始会要求主场，因为 NBA 的主场又跟我们的状况又不太一样。虽然他们自己拥有这些主场，可是他们会排非常非常多的商业活动，比如说有的要摆演唱会啊，有时候要摆其他的活动等等，所以他们从二月开始会要求每一队提出下一个球季五十个哦，在台湾很难啊。他说你要提在 NBA 就是你要提出下一个球季五十天能够办比赛的日期，然后这五十天里面还要包含四个礼拜一跟四个礼拜四，因为这是要符合全美转播的。就是台湾在排这个赛程，我们是手工排吗？还是有没有一套规则或是程式去运作？因为就我知道 NBA 他们是有一个像是程式这样去跑，因为他三十队嘛，他一定不可能是人工这样排，然后排的话你这样动一个东西，你可能要重新再调过，所以一定是用程式去 run。我们这个就可以给 Ryan 来解释了。我刚好进到联盟的时候是第一季要开打，就热身赛之后我才进到联盟去全职的工作，所以我不知道第一季的版本是怎么合作起来变出来的，但第一季中间我们要开始模拟我们第二季要我们的赛程长什么样子，要一周要打几天，然后有可能会增加球队的时候，我们要做 很多个版本。所以我跟另外一个在联盟工作的前同事，我们用一个 spreadsheet， 一个 Google Sheet 的档案去创造一个公式，然后公式基本上有五个原则啦。然后一当然就是球赛的统计 ，OK， 一个球队主场客场打了多少球。那就是那也是最基本的公平嘛。然后第二，我们又创造一个，重点是它可以排出来它的日期，可以很，当然很准确，因为都是用公式算出来的，所以一排就排出来整个赛程。然后第三重要的可能就是他们的对战组合嘛，那应该其实也许讲第二，就大家互相对打几次。然后另外一个小重点其实是因为我们知道我们都是打周末的比赛。
那我们去年在第二季说，我们如果可以排个礼拜五的比赛，就可以避免一些 back to back。那结果第二年好像有35个主队的 back to back， 所以 back to back 的一个小算术也是一个重要。当然，可能邝跟和平老师最烦恼的就是备注栏，因为有节日啊，然后有球队的档期可用或是不可以用的，所以那个那一栏很重要。当然，这个工具最好的用法，当然邝知道，就是一算完他们的赛程，当然这些数据都算得出来，所以是不是公平，然后是不是对战够多，可以马上呈现在每一支球队自己的赛程是什么，而不是整个联盟的120场的赛程，这样子发给球队是比较方便的，球队就可以马上也是看自己的，对，嗯哼，而且不要刚看别人的，没有比较没有伤害，对。那好，讲到说备注栏，有一些时间是台湾可能在打比赛方面，可能大家还不是那么习惯的，因为比如说过年嘛，过年像我们讲 NBA 来讲 ，NBA 它除了 All Star Weekend 全明星周之外，他们是不太熟悉的。我们的过年就像是美国的 Christmas 跟他们的新年这一段期间的连假，对，可他们只休。平安夜就是 Christmas Eve， 他们在就休一天，隔天他们就开始打了，他们只休一两天，而我们台湾还是坚持要过把整个年过完。可是我印象很深刻的是，就在今年过年，就第二季中间过年的时候休的比较久，而且我那时候因为我们住台北嘛，那我在初三初四就觉得好无聊，就没有事情做。很多球迷也说，这个时候如果来看个比赛，那多好。我们下个赛季怎么做？我至少只会休一周。但我记得第二季是因为有一个 FIBA 的比赛，所以我们联盟也是想说我们可以故意排开，如果我们的选手被选中就可以去为中华队付出，所以那也是当下的一个考量之一。好像那时候第二季也有一些疫情，所以当然就是有两个好的原因，把第一次的一周整个往后移的一次。对，这次是像他刚刚讲的是一周。那我觉得跟 NBA 相比可能比较好的一个对照组会是他们的 Thanksgiving，就是他们 Thanksgiving 其实也是后面几天，他们也是休连续休几天，因为两天吧，我记得两天三天最多了。对，可是因为 Thanksgiving 也才没几天而已，啊，就是他们会把它休掉。但我觉得我们这边比较大的考量，可能会是如果你把球员或者球团他们的过年假拿掉，他们也不会太开心。就是对，也要往球员的方向去想嘛，他们也会想要过年。但我们也有注意到，就是球迷可能会希望在这个过年的时间看到球赛，所以我们尽量把。休息的时间缩短，就是后面可能早一点开打之类，不会把整个年过完之后才打。所以我觉得其实在台湾排这种赛程，就是刚讲过年啊、过节这些，有一点比较吃亏的是，因为像刚邝讲到感恩节，那 NBA 不会排赛程，可是感恩节 football 会有比赛啊，它会有很大的比赛，就是 tradition， 对啊，它就是传统，一定会在感恩节大家都坐在家里之后看。所以嘛，你看比赛的多样性就很重要，啊，所以你看嘛，除夕的时候大家都在家里面，如果在家里面可以看比赛，就不用一直看周星驰电影重播了。有一点困难的部分就是。我们不知道农历年是什么时候，1月1号嘛？那至少在美国，美国 football 比星期四就有比赛，那感恩节嘛，刚刚好就排在星期四嘛，所以就刚刚好 line up。这个科普一下，感恩节11月的第三周的礼拜四开始，4、5、6日是他们的，是专属于美国的一个long weekend， 因为他们当时感恩就是有些新移民嘛，从英国来，然后到达当时美国的新英格兰地区，在靠东岸那个地方，所以他们就是。因为美国独有的节日，好，解释一下，好，继续。对啊，所以我们目前以礼拜二为主，因为我们原本排开东超勇士队会，当时原本计划要参与的，他们都有礼拜三的比赛，所以我们就排礼拜二。当然，勇士就可能就不会排到很多礼拜二的比赛，然后我们自己球队可以在礼拜二出赛，然后我们礼拜三可以看勇士或是看其他东超的球队他们的对战的。所以想法当时。因为赛程排出来也还是5、6个月，其实拖的算是蛮长的。就这个赛程其实打了蛮久的，然后呢，大家好，但是就一摊开来看，平日的比赛也不多，就是因为考虑到东超嘛。因为平日总共今年排了总共12场，11场礼拜二，一场礼拜一，所以其实好像3、4、5都没有打，也是因为考虑到这个原因这个部分。东超绝对是一点，像他刚刚讲的，东超一定是礼拜三打，所以我们就是。一定会避开礼拜三，当时的想法是这样。然后因为勇士去打嘛，那勇士就一定会是安排在礼拜天的晚上，让他们有足够的休息。因为我们在排赛程的时候，中间这个防疫政策一直在改变，所以我们就抓最多的时间去做这件事情。那另外一个我觉得考量的点是在于，有的球馆在平日的租借上面比较困难。
那在这样子的情况下面，如果我们给他硬去排更多赛程的话，一定会造成某些球队一直在打这个平日，某些球队一直在打这个周末的情况，或者他有一段时间一直要打客场，对，因为、啊、对，因为他的那个主场就没办法使用。其实 NBA 很多这样的例子啊，就是而且这个已经变成像传统一样，比如说像马刺队，他每年大概二月初、一月底、二月初的时候，他们就会进行一个客场之旅，因为他们的那个主场。AT&T Center 要办牛仔比赛、嗯，那是固定的德州啊，在德州，在德州，所以他们那个 road trip 就客场之旅，他们就会戏称它叫牛仔之旅。那个一打要打连续八场客场，然后像 Celtic 在塞尔提克，他们的那个只要过了明星赛周，他们要把球场用给迪士尼的冰上活动，所以那也是要出去打一个客场之旅，然后。比如说像爵士队礼拜天不要排比赛，因为摩门教要有那个主日活动什么的，所以就是每个球队都有他自己，不管是球场的状况，然后或者是球队本身希望，还有跟这个城市的连结，当然也是很重要的。其实我觉得这个是主客场制才会发生的事情，可是这也是有趣的地方。对，就是在排赛程的时候，你一定要把这些客观的条件跟在地，因为像刚刚 Henry 刚刚讲的嘛，因为你就是主客场制，如果我是办一个杯赛，大家都在像。跨联盟赛都在和平馆打，反正比赛地方就来打，就没有这方面的问题。可是相对来讲，还少了一些乐趣。对，我觉得这个也是我们要一直跟去球队沟通的事情。因为每次赛程出来，球队都会去问说：“哎、欸，为什么我这段时间在打所谓的客场之旅，这段时间突然主场那么多？”那我觉得其实也要跟球队让他们了解的是，因为场馆一是场馆问题，二是可能各个主场球迷的观赛习性之类的，或是这个像全中宇刚刚讲的，有一些不可抗力因素的时候。没办法做到整个赛季完全平均，但是可以做到总数的平均。那这个就是我们要做的 sacrifice。国外有一个职业的球团的老板有说过，他说虽然排赛程啊这么的困难、嗯，然后要花那么多时间，但是从来没有人会赞美过排赛程这件事。好、哦，来，我们给他一个赞美，来，辛苦了，辛苦。他说从来没有听过有人说，哦，这是因为谢谢这么了不起的赛程，让我们能够拿到冠军。就是虽然就是大家都会讨论说哦，有人赛程比较软，有人赛程比较硬，那为什么我最后打了比较多客场，打了比较多主场？但是没有人讲过说因为这个赛程我们拿到冠军。然后，但是国外的球队非常多会拿赛程这件事情来抱怨，比如说为什么我们的球队飞了太多的客场，然后花了这么多时间在旅行这些等等。可是有一个教练曾经讲过一句话，他说：“当你的球队是一个很糟糕的球队的时候，你不会有好的赛程。”哦，也合理。其实我觉得这就是职业运动很有趣的地方、啊。其实我想象中，我记忆当中，当一生以来当运动球迷，好像我记忆有看到一个故事，美国职棒好像10-20年多来，都是一位夫妻用手排 MLB 的赛程，排 Stephen Henry。Stephen Henry， 你在叫你，哦、这是这个人，对对，夫妻的名字。我说你不要帮自己取名叫 Henry， Stephen 生 Henry 之类的，对吧？那两个。然后我们后来像 NFL 从16场变17场，其实那多了一场，整个联盟其实那数据突然增加了几千倍的资料量，需要去考量什么时候排赛程。然后 NFL 另外一个最近是 Football Season，NFL 另外一个有趣的点是他们还会 Flex， 把下午的比赛突然变晚上的比赛，因为联盟觉得这个比赛。会比较精彩，或是电视转播台会指定说，我喜欢看到这样的对战组合，所以他们的赛程也是蛮乱的，但是也很有趣的。我们讲到刚才 Henry 说，有的球队抱怨说我旅行很多啊，我怎么一直在打背靠背啊？这些事情其实就我自己知道，在国外它有一个很有趣的处理方式，是因为现在两件事情嘛，一个是 COVID-19， 一个是想要节能减碳。所以呢，其实他们在排赛程现在是希望能够尽量减少移动的飞行的 mileage 的累积的里程数。我记得在 COVID 之前，还有在2010初期的时候，那个时候环保意识还没有这么抬头，所以那时候他们在飞行的距离其实很远，常常就东岸飞到西岸，西岸飞到中部，中部再到处乱飞。现在尽量就像说飞到一个地方去，就在那方待着，把那附近的球队打一轮，再飞走。它其实也是有一个程式在计算，所以他们有一个优化的结果是，我按照这个概率去排，那30个球队它可以累积起来飞行的距离是最短的，所以这个飞行距离是每年逐年在下降。我们在排赛程的时候有这样的考虑吗？会不会考虑说啊，这个从台北啊到不会今天打客场，今天打高雄，然后明天回台北打勇士队这样子，会有这样，这是列入考量的吗？因为台湾还是比较小，多少是有，但像你讲，因为台湾比较小，所以其实这个。
这个旅游的这个距离还有时间相对来讲是数十倍的在缩小。但确实我们有这样想啦，比方说假设勇士礼拜五在高雄打，我们不会让他可能明天或后天，应该说礼拜天的比赛就让他一路就回到台北之类，或者回到新北，我们会让他可能就有点像帮他安排好行程，让他一路从南玩到北这样上去之类，像这样子的。所以下一场可能打个台中，哎、欸，对，新竹，对、欸、之类的，对啊，但一样原则就是每一队只一周只能打两场啊，所以原本你在问说为什么平日不能多加增加场次，因为当然礼拜三撇除掉，然后礼拜一也撇除掉，因为周末的 back to back 就礼拜一。那你只剩下礼拜四，那四之后刚刚还有礼拜五的比赛，所以其实我们的赛程也是蛮卡住的啦。那主场有好像第三年有44次 back to back， 然后我们其实第二年主队的胜率，如果讲比赛的竞争性的话，其实主队的胜率好像只有 47%， 然后他们的 back to back 好像只有 48%， 所以我们希望也许第三季好像有六次主队打一场休一场再打一场。因为原本去年第二季是客队都会这样子，所以我们希望自然而然会比较有一点矫正的一个战力的情况来，至少以我一个转播一个看数据的人来观察，觉得有可能会发生的事情。好了，那我们在这期节目呢，非常开心邀请到两位联盟的好朋友，跟大家说明一下今年赛程的安排，还有为什么呢？一直到了热身赛开打前才释出所有的赛程。毕竟哦，排比赛它是一个专业大工程，没有大家想象那么简单，绝对不是说把那个队伍填一填，不是把格子填满就好了。送出去了。我们的这个主管赛程的好朋友邝也填了，他说35个版本，但是扣掉草稿，还有一开始的一些初稿，大概5-60个版本，30几个版本是送给球队的，是是，他还有自己在家里揉掉的，揉掉的还有丢掉的那种，对，那大概有50几个这样。好，我们今天非常开心，谢谢邀请到两位，谢谢 Ryan， 谢谢邝，我是欧柏林，我是 Henry， 上第一排，我们下次再见，拜拜。